台湾综艺教母张小燕近日欢庆农历75岁生日，演艺圈超多星友都到场齐聚一堂，包括张清芳、巫启贤、庾澄庆、卜学亮、曾宝仪等，现场相当热闹。但张小燕的爱徒黄子佼没现身，持续神隐。男艺人屈中恒的老婆 Vicky 童秀娟24日在 IG 公开参加张小燕的生日聚会照，入境的嘉宾共18名，寿星婆张小燕坐在正中央，她顶着抢眼的蓝色短发，戴着白框眼镜，系上与发色相似的丝巾，精神抖擞，气色颇佳，看不出已经75岁。 Vicky 感性的在 IG 写道，谢谢我的生命中有你们，生日快乐我的姐姐哥哥们。此外，他在现实动态曝光与巫启贤对唱的影片，刘文写道，谢谢国际巨星启贤哥哥，不止煮好吃的食物给我们吃，还陪祝音痴唱歌，下次我们可以一起打高尔夫球吗？张小燕的爱徒黄子佼没现身生日聚会，疑因官司缠身不克前往。黄子佼自从拍摄道歉影片后，良好形象跌入谷底，上个月无预警发布2万字文章，其中提到曾打给陈振川和张小燕求助，而张小燕看到爱徒恐面临牢狱之灾，曾以九个字说，律师陪同，要好好面对。黄子佼自从发表了道歉视频后，良好形象受到严重打击。上个月，他突然发布了一篇长达2万字的文章，其中提到曾经给陈振川和张小燕打电话求助。张小燕看到爱徒可能面临牢狱之灾后，发出了9个字的悲伤表示，律师陪同，要好好面对。如今的张小燕也是独自一人独居，生病的时候也要自己处理。2018年时，张小燕手上最后一个节目《小燕有约》停了，没有事业，没有主持，完全没有舞台。对于这么一位老人，一般人的第一个反应一定是，年纪大了，工作几十年也累了，趁这个时候退休，让自己好好休息，做一个好命的老人。但是张小燕已经这么有钱，为什么还要工作？张小燕在接受媒体采访时告诉记者，她完全没有想到退休，将来若是没有节目可以主持，就制作节目。她还有很多的想法，期许自己能有更多新的突破，带给观众更多的惊喜。其实对于张小燕来说，2017年是不好过的一年，辞去飞碟电台董座，出售风华唱片经营权，以及陆续停掉 SS 小燕之约、 K 歌大明星等节目。2018年才年初，最后一个节目也没了，纵横影视圈的小燕子理应陷入低潮，心灰意冷，隐退江湖。但是她并没有，反而雄心勃勃，认为目前的自己不过蓄势待发，在等待东山再起的一天。但是张小燕毕竟已经年事已高，也不像年轻时那般有精力，所以张小燕决定出售风华唱片经营权。风华唱片为张小燕已故丈夫彭国华于1995年所创办，捧红歌手包括张惠妹、王杰、苏芮等人。彭国华于2001年病逝后，张小燕继续经营风华唱片。而张小燕决定出售风华唱片经营权后，给全体员工们写了一封信，小燕子给风华唱片同仁的一段话，信中说，今年年初我有许多老朋友走了，都是骤然离世，这带给我强烈的冲击与体会，我心里一直有个惊恐，如果我有什么万一，徒留个人未偿债务以及巨额亏损的风华唱片，我的母亲可能因此失去她的居所，而同仁们也将被迫在没有补偿的情况下失业，所以我必须很清楚地现在把该做的事情做好，我相信这也是彭先生觉得我应该，也希望我做的。张小燕在信中最后表示，再一次谢谢大家长期对风华的付出与奉献，我心中对你们有满满的谢意与歉意。1948年出生的张小燕如今已经70多岁了，当年李敖说她红了30年屹立不倒，其实是低估了她。直到今天，她已经在娱乐圈走过了20年，半辈子过去了依旧活跃于一线，见证着台湾电视史从繁城到凋零。也有人说，张小燕本身就是一部台湾电视史。纵横娱乐圈那么多年，张小燕很少提及她的背景，只是笼统地和别人说，她父亲是一个普通的警察，所以很少人知道
这个在台上大放异彩的主持人和张爱玲有着不浅的渊源。张小燕的母亲黄家瑞出身上海名门，是旧上海的千金大小姐，外祖父黄定柱和张爱玲的母亲黄素琼为龙凤胎，黄定柱成家后生了黄家瑞，而黄素琼则生了张爱玲，也就是说张爱玲和黄家瑞是表姐妹关系。然而这对表亲后来因为内乱从此天南地北，一个举家搬迁台湾，一个定居国外。张小燕是在上海出生的，出生不久便被家人带去台湾，她的父亲张真直任国防部康乐总队秘书，其实就是管军中文艺的。张小燕五岁那年在舞蹈比赛中得冠军而上了报，被导演相中出演电影《圣女妈祖传》而广受好评，这部电影是她的出道之作，从此开启了她为之奋斗一生的事业之路。从她五岁入行参与了台湾第一部电视剧，到全面鼎盛时期内地港星纷纷争着上台湾节目，再到如今的电视节目逐渐被互联网取缔，每个阶段她都身处其中，与之一起沉浮。两岸三地很少有艺龄如她那么长的艺人，很多和她同代出道的艺人走着走着就消失了，只有她是个神奇的存在，一直活跃于荧幕前。张小燕小时候长得很可爱，而她又很爱演，常常在各种表演场合卖力表演，所以一下就被导演相中找去演戏，轻而易举拿下连续三届亚太影展最佳女童星奖。张小燕有个幸运的开始，她的事业开端并没有太多的艰难险阻，只是运气也总有用完的时候，童星的劣势在她的青春期逐渐显露出来。她和杨澜说，对童星来说，青春期是一道坎，过了那道坎，就证明你在演艺圈能够活下来了。张小燕也逃不开那段尴尬的时期，那时她满脸青春痘，长得也不如小时候可爱灵动了，剪一头西瓜皮短发，正是人生中最丑的时刻。由于年龄限制，她既演不了天真可爱的孩子，也演不了春心萌动的恋爱戏码，样貌还不佳，很长一段时间里她只能够演漂亮女主的小丑妹妹，亦或是男主的妹妹。而她知道这样的角色还是制片看她有演戏经验才勉强给的，如果是自尊心重一点的演员早就放弃了，可张小燕全然不觉得委屈。也许是太爱演戏的缘故，她从不放弃任意一个可以演戏的机会，只要导演叫到她就随传随到，因此有了仓库保管员的称号。和现在的艺人动不动就耍大牌不同，她是出了名的绝对服从导演，导演的吩咐她上山下海也照做。然而一做便做了许多个年头，十年弹指一挥间，期间都是演一些不轻不重的绿叶角色。十年光阴不算短，许多演员都熬不过这个低迷期，张小燕没有一刻动摇过。她的成功秘籍就是坚持，无戏可演时她就在电台学做幕后工作，一点点累积新的经验。事实上真正让她发光发热的不是演员，而是主持。到了28、29岁，人生即将到而立之年，她也变了，变得不再执着于一件事，开始接受自己只是一个平庸的演员的事实，转而去电视台做一名主持。谁曾想一个转换便能化茧成蝶，由他主持的节目出乎意料的受欢迎，从此打开了新的事业大门。第一个让他知名度大开的节目是综艺100，节目大胆启用很多新人，突破以前综艺的固有形态，加上张小燕逗趣诙谐的主持，创下高收视率。张小燕虽然表演欲极好，但歌艺不行，属于五音不全的人。节目中她不怕自曝短处，每集结尾都会用跑调的歌声演唱《朋友再见，再见，祝福您永远快乐》，这句歌词被那代观众牢牢记住至今。2019年她拿到终身成就奖那晚，她用了这句歌词作为结束，也预示着一个时代的结束。接着两档节目《小燕有约》和《超级星期天》奠定了张小燕主持天后的地位，几乎所有数得出名字的港台大牌明星都争着上这两个节目。如今网上都能搜到梁朝伟、王菲、张雨生、张国荣、黎明等上些节目的珍贵片段。和台湾艺人喜欢讲低俗段子博取收视不同，张小燕做节目有三不原则：不挖别人不想讲的隐私，不讲黄段子，不让别人难堪。也许因为父亲是警察的关系，
使他做人处事黑白分明，没有可打擦边球的灰色地带。幸运如他，虽然不用任何博眼球的信息来赚收视，但他的节目总能打败同时段的其他节目，常年蝉联电视节目榜首。当时超级星期天就和胡瓜、蓝心湄主持的综艺大联盟打得难分难下，最终还是张小燕和哈林的默契搭档技高一筹。张小燕为人热心而真诚，总带着一抹微笑，散发着慈爱温柔的气息。她很擅长发现别人的优点，从不因为事情做得不好就放弃他们。她常挂嘴边的话是，只要努力了，她就会看到。